很多习练武术的朋友们呢，或者是观看武术的朋友们呢，都会有一个个人的习惯，就是哪种武术跳得更高，哪种武术表现的力量更强，大家就喜欢看什么。其实到了一定的年纪啊，大家就会发现，它并不是这样。一套拳它用来强化身体、练就身体的协调性和灵敏性的话，可慢可快。如果你能够控制自如就可以。比如说武当山两仪拳，我们也俗称它玄武拳，是吧？在我腿部这个受伤的情况下，可慢练也可以快练。我们看一下，它只是一个创编的一套动作而已。大家呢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，不用练的那么大的力量。